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阿玩公金贼。我是国立中山大学气管系的教师佘建元。我们今天呢，要来继续讨论需求，讨论需求函数跟需求弹性。今天这一讲呢，我们就要开始进入到弹性的这个部分。我们要来谈谈需求的价格弹性。我们要跟大家介绍它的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基本概念跟公式。我们在前几讲里面呢，有谈到需求曲线，也谈到需求函数。我们再复习一下，什么叫做需求函数？需求函数呢，讨论的是各种因素跟需求量之间的关系。那需求曲线呢，谈的就是在这些关系里面呢，我们独独把价格抽出来，讨论这个价格跟需求量的这个关系。那所谓的需求量呢，是指说消费者在每年或是每月或是每天，平均来说愿意且能够购买的数量。所以需求曲线呢，是在讨论说，当其他条件的不变的情况下，在这个月，你的价格是多少，需求量是多少，那下个月价格多少，又是需求量又会是多少的一个关系式。那我们说，经济学家经过几百年的观察，发现，这个需求线呢，这个价格跟这个需求量之间呢，有一个反向的变动关系。那这个东西呢，非常的直观，也非常的直觉啦，你就很明显的知道说，这个价格比较低的时候呢，那当然大家会买的量就比较多啦，价格比较高的时候呢，大家会买的量当然就比较少。大多数的生意人也知道这件事情。那为什么经济学家还要花那么多的精神来谈需求线呢？因为在生意上呢，我们知道需求线是负斜率的，很多人都知道这个非常直觉。可是呢，赚钱的关键呢，常常不在这个负斜率。也就是说呢，你知道是负斜率，可是赚钱的关键呢，往往是在判断有多倾斜。也就是需求线是负斜率的，可是它是多倾斜，常常赚钱的关键在这个地方啊。那什么叫做多倾斜呢？也就是说，消费者对价格的敏感程度，你知道价格下跌的时候，需求量一定会增加，你可能可以卖的更多，可是到底多多少？这个有些时候是你赚钱的关键啊，那弹性呢？这个概念呢，就帮助我们了解这件事情，帮助我们了解这件事情。那我刚刚谈到说，这个赚钱的关键为什么是在判断多倾斜呢？比如我们用这个例子来说，假设你今天是一个那个什么饮料店的店长，然后饮料店店长，然后不是那个一方茶饮的那个店长，那个是什么？那个我们是那个什么，比如像五十岚，然后先查到了这个店长哦。那你呢，在卖一款很特别的这个珍奶哦，很特别的珍奶哦。那在市场上有独占性，这个独占这个概念呢，我们之后会再谈。不过呢，我的意思就是说，你在市场上独占性，所以你有价格控，你有价格那个什么，你有定价的能力哦，你有定价能力。那想象说，这个月呢，你这个因为珍奶很特别嘛，所以一杯卖到100元，然后这个很贵，然后一般的珍奶可能30-40元嘛，你卖特别的珍奶，然后可能里面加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然后每杯卖100元，你卖了2100杯，2100杯营收21万，营收21万。那想象说，你今天是个店长，那你对这个营收不满意啊？营收不满意吗？你在那个职场上通常会有这种状况呢，营收不满意，上司跟你说，来，营收不满意，那下个月呢，我们来怎么样打折促销哦？很多如果你在公司工作的话，很多同事会跟你这样建议啊，那个营收不满意，今天这个销售量不好啊，我们就打折促销吧。可是我要跟你说，打折你知道一定促销嘛？根据需求线哦，根据需求法则，你知道价格下降的时候，你这个杯数一定可以卖更多啊。可是问题真的那么简单吗？你是不是应该进行促销？没错，你知道价格下跌的时候呢，需求量一定会增加，可是消费者对调价这件事情会是够敏感。也就是说，你降价了，需求量增多了，可是它有没有增到够多？什么意思？你今天打9折，100元的东西就会变成90元。100元的东西变成90元吗？那可是呢，你要卖超过2334杯，你事实上呢才会超过原来的营收。你可以降价求售 ，fine， 需求量一定会增加，没错，这个叫促销。可是你会不会降价以后呢？其实卖的杯数呢，没错增加，可是没有超过这个杯数，没有超过这个杯数，结果反而营收缩水，
哦，反而营收缩水，那这个就是什么赔了夫人又折兵啊？销售量虽然扩张了，可是其实营收缩水了。哦啊，这个呢，就是我们在讲说消费者对调价要够敏感啊。哦，消费者要对调价够敏感嘛？如果今天消费者，哎，你就算降价了，他们也对这个东西 fine， 我就有一些人，哎，本来不买，现在跑来买了，或本来买一杯，现在买两杯，啊，可是这个人数没有够多，没有超过二三三四杯，啊，结果你的营收就缩水啦。如果消费者对调价非常的敏感，哦，非常的敏感，那你一调价，哦，就很多人蜂拥而至，那你的营收才有可能突破原来21万的这个数字。那我们说这个够敏感这件事情呢，叫做弹性够大。哦，这个叫做弹性够大。哦，所以弹性呢，基本上，哦，它之所以我们说呢，这个事情呢，在生意上有些时候是你赚钱的关键，关键在这个地方，然后关键在对方，你大家都知道，生意人都知道啊，需求线是负斜率的，可是多倾斜，消费者是不是对这个价格够敏感？哦，你要知道这件事情，哦，你要知道这件事情。所以呢，我们来说需求的价格弹性。哦，因为叫 on price elasticity 啦，哦，这个事情在说呢，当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平均价格变动一个百分比时，消费者购买意愿变动的百分比，哦，需求的价格弹性在讲这个东西，所以某种程度上你可以想象它是在谈这个需求线的这个形状，哦，需求线的形状，哦，谈需求线的形状，哦，其他条件不变的时候嘛，讨论价格跟这个需求量之间的关系啊，讨论就需求线了，可是他在更进一步去谈出这个需求线的形状到底是怎么样。当你的平均价格变动，当平均来说你的价格变动一个百分比的时候，比如像下个月的均价比这个月的均价呢，诶，下降一个百分比，消费者的购买意愿会增加多少个百分比，这个是需求的价格弹性的这个概念啦。好啊，我们可以用数学式来谈它。这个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公式呢，你可以把它写成这个样子哦。我们刚刚说呢，它是什么呢？平均来说，哦 ，A 产品价格的变动百分比，当它变动1%的时候呢，需求量会变动多少百分比？哦，所以就是把需求量的变动百分比除以价格的变动百分比。通常呢，哦，我们可能用这个一啦，哦，或者有些时候用 action 啦，哦 ，D 表示 demand 啦 ，A 表示这个产品，然后。这个产品呢，这个需求的价格弹性，哦，表示这个 A 产品的需求的价格弹性，哦，用这样的一个公式来表达它，哦，我再重复一次，它讲是什么？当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所以啊，我们在讲需求线是在讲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的价格跟需求量之间的关系嘛，消费者购买意愿，哦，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需求量，愿意且能够购买的数量。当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平均来说。哦，平均来说，或是说你的均价，因为你通常我们画需求线的时候是画这个月的均价跟这个月的需求量的关系，下个月均价跟下个月的需求量的关系嘛。所以我们在讲是说这个价格呢，哦，这个均价的变动一个百分比的时候呢，消费者购买意愿变动的百分比，然后在讲的是这个事情，所以我们用这样子一个公式来描述它，你数学是可以这样写。哦，分母呢是价格变动的百分比。哦，所以这个三角形。哦，三角形，哦，我们念做底 PA， 哦，底三角形念做底 PA， 这个是 A 产品的这个价格，这个 A 产品价格的变动百分比，底 PA，A 产品这个价格变动，哦，变动情况，哦 ，sorry， 不是变动百分比，这个三角形是变动的量除以它现在的这个价格，哦，所以这个整个三角形底 PA， 哦，三角形就是念底 PA 除以 PA。这个东西是价格的变动百分比哦，这个东西是价格的变动百分比。那上面呢是在这个价格的时候呢，你会有跟着一个数量嘛，对不对？你会跟着一个数量啊，三角形念成底 QAD， 就是说在这个 PA 的这个价格下呢，现在的需求量是多少？那这个需求量三角形是差异的意思，所以上面是变动量哦，变动量。所以他在讲，就是说，哎，当我价格下跌的时候，我们知道这个 Q 哦一定会增加，一定会增加。那增加的量是三角形 QAD 除以 QA， 所以上面这个是需求量变动百分比哦，变动百分比。所以我们再做一下整理，你就可以得到这样的公式哦，底 QAD 除以底 PA 乘上 PA 除以 QAD 哦，这个就是需求价格弹性的公式。那一般初学者呢，在谈到那个需求的价格弹性的时候，就说我们在讲说
需求价格谈，基本上在谈需求线的形状啊，有些时候在判断多倾斜，那可能会误以为啊，这个东西大概是斜率吧。可是从这个公式你看，它不竟然是斜率哦，它不竟然是斜率哦。哦，为什么呢？因为你不要忘记，它讲是百分比，百分比，所以它会除以这个 QA 跟 PA。所以当我们得到这个东西的时候，其实后面还有一个 PA 除以 QA。为什么后面有个 PA 跟除以 QA？ 因为我们讨论是百分比，所以当我们讨论 QA 的变动量的时候 ，PA 变动量的时候，我们讨论弹性的时候，不是用QA 的变动量除以 PA 的变动量，我们是处理讨论 QA 的变动百分比除以 PA 的变动百分比，所以在讨论价格弹性的时候呢，它不竟然是在谈这个斜率哦。不过呢，确实它还是在描述这个需求线的倾斜程度或长什么样子哦。可是不竟然完全是斜率，因为它还要讨论这个 PA 除以 QA 的后面还有这个 PA 除以 QA 的这个项次。好，那我们再用那个图形来表示说这个弹性的这个公式它的意思，然后我们说这个叫做弹性的公式。那我们现在说在价这个当价格在点 A 的时候呢，也就是说当价格是6块的时候呢，需求量是10单位，这一点的价格弹性齁，需求的价格弹性是多少齁，我们刚刚前面说它讨论的是公式，你换算来后会变成是这个样子。QA 的变动量除以 PA 的变动量乘上 PA 除以 QA 哦，所以当价格在 A 点的时候呢，首先你要看到说这个变动量会是多少。在 A 点的时候，如果你价格哦变动了哦 ，QA 会跟着变动量是多少？然后在这里，那我们说呢，这个需求线呢哦，你看它是一条直线，所以如果在 A 点的时候呢，如果你价格做了变动，比如像降下调一单位或上涨一单位。QA 会怎么样的变动呢？因为这是一条直线，直线上各点斜率都一样，也就是它们的变动情况都一样，所以我们就直接抓个比较大的数字好计算。我抓这个 B 点， B 点是说当价格是13的时候呢，需求量 Q 是5单位，是5单位，所以呢我就上面是 Q 的变动，底下是 P 的变动，所以我就用10减掉5。你知道说当价格从 A 到 B 的时候呢，也就是说价格从6到13的时候呢，需求量会从10缩到5单位啊，所以上面这边讲是 QA 的变动量，所以就是10减5哦。那因为这个是条直线嘛，所以你就可以用各点斜率都一样，你就可以用比较大的范围来讨论哦。所以我们知道说，当在 A 点上，如果价格变动一单位跟变动到这边多少7单位的时候，那个变动情况是一样的哦。所以我们就这样来讲哦，当价格从6变到13的时候，需求量从10缩水到5，所以我就10减5，上面是 Q 的变动量，底下除以呢价格的变动量哦，价格变动是什么？本来从6变到13，所以是6减13哦。那为什么可以用这么大范围来讨论？因为我在强调的是这条是需求的直线，然后这个是需求的直线，所以你在 A 这边呢，价格上升一单位跟上升到这边 B 7单位哦 ，Q 的变动的比例呢都一样，变动的量都一样哦，变动的量都一样，所以我就这样子来说哦，当 QA 当 PA 从6跑到13的时候呢，需求量会从10变到5啊，我就这样10减5除以6减掉13，乘上什么？不要忘记了，我们现在讨论是在 A 点嘛哦，点 A， 所以呢，我就是点 A 是多少？价格是6的时候呢？需求量是10，所以6除以10、哦、把公式带进来，所以得到在点 A 的时候呢，需求的价格弹性是-3除以7、哦、那这个东西呢、哦、我们再把它进一步说明、哦、这个东西呢是1除以斜率、哦、为什么说这个东西是1除以斜率？我们说什么叫斜率？斜率呢、哦、我们讲了很多次、哦、大家再复习一次，斜率是什么呢？在这个图形上面，斜率讲的是说当Q 哦，在这个图形上面 ，P 变成是因变数 ，Q 变成是自变数，然后在这个图形上面，一般的习惯讲斜率，讲说这边底下的这个 Q， 当它变动一单位的时候呢，这个上面这个 P 呢会变动多少单位？通常斜率用这样子来说嘛，然后 Q 变动一单位的时候，平均来说 P 会变动多少单位 ？P 会变动多少单位？哦，那这个是直线，所以各点斜率都一样啊。不过呢，你看到我们的公式。P 是在分母 ，Q 是在分子，所以在这边在讲是平均 Q 变动一单位的时候呢，哎 ，Q 变动多少单位？我说这一面这一块，这块一块
这一块在讲说，平均来说 P 变动一单位的时候 Q 变动多少单位，所以它刚好就是斜率分之一嘛，它这个公式斜率分之一，复习再重述一次，斜率是 Q 变动一单位的时候呢 P 会变动多少单位，现在我们是把 P 倒过来讲，说讲成是 P 变动一单位的时候 Q 变动多少单位，所以就是一除以这个一除以斜率，这个斜率是这个图形上的斜率，然后呢前面这块是一除以斜率，后面这一块是 PA 除以 QAD，那这个斜率也讲的是这个需求直线上面的斜率哦，所以这就是我最前面刚刚跟各位讲的。然后我们在讲弹性的时候呢，它不必然是在讲斜率，斜率的意思在讲的是什么呢？当 Q 变动一单位的时候，平均来说 P 变动多少单位？可是我们现在讲的是平均来说变动一个百分比的时候呢，哦 ，Q 变动多少百分比？所以你不可以直接把它当成斜率来想，它后面还有这个 PA 除以 QA 的这一块啦。哦，好，所以希望这个图形呢能够帮助大家理解什么是弹性，哦，弹性，哦，可以理解什么是弹性的这个概念。那一般来说呢，哦，很多时候我们在讨论弹性的时候呢，讨论弹性的值的大小的时候呢，通常会再加上绝对值啦，哦，纯粹观察数值大小为主啦。也就是说，通常我们在讨论弹性的说，哎，这个消费者对这个产品，消费者对这个产品呢，哎，非常敏感，弹性很大。哦，通常我们在讲弹性很大，都是讲说这个弹性的这个值很大，然后要不然弹性都是负的嘛。弹性很大的话，负的比较大，应该是比较小啊，那这个很 confuse 啦，哦。所以通常我们在计算之后，在说明的时候、讨论的时候，会加上绝对值，纯粹讨论观察值大。所以我如果说消费者对这个产品很敏感，就讲说这个产品的需求弹性的值很大，哦，很大，也就是说这个价格一调涨或调降一个百分比的时候呢，哦，消费者对这个需求量的变动呢会非常的大，叫做弹性很大的意思，然后弹性的数值很大的意思。哦，就我们刚刚说呢，这个是负三分，负三除以七嘛，哦，就会变成是三除以七啦，哦。好，那再给这个图形给大家看，哦，希望用这些图形呢帮助大家呢来理解这个弹性的这个概念啦，哦。想象在这个PQ 的图上呢，你画两条需求线，这两条需求线呢表示两种不同的产品，哦，两种不同的产品，那不过呢他们刚刚好在这一点上面有交集，哦，连在一起，哦，连在一起，也就是说刚好他们在给定这个价格的时候呢，大家的需求量都是这个样子，哦，不过这是两种产品的需求线，只是恰恰好在这边有交集，然后我说不同函数交在同点的时候呢，你在这一点上，哦，因为是不同的产品，你可以算出两个不同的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哦，在这一点上面两个产品嘛，哦，你可以算出在这一点上面不同的需求价格弹性的值。请问在同一个点上，同一个价格跟数量的点上呢，这个需求弹性的值会不会是一样的？哦，我们从先前的公式知道呢，斜率不同，就算焦点相同，弹性的值也会不一样。来，再复习一下，哦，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公式长这个样子。哦，所以现在我们是焦点一样，所以 PA 除以 QA 是一样的，可是倾斜程度不一样。哦，倾斜程度不一样。哦，所以在这一点上面呢，这两条线表示两种商品，在这一点上呢，算出来的需求弹性的值会不一样。好，那接下来我问各位一个问题，在这一点上面呢，有两个产哦，有两个产品嘛，哦，两个产品的需求线交在这一点上，一个是绿色的这条线，一个是蓝色的这条线，在这一点上面算出来的需求弹性的这个值，是绿色这条线算出来弹性值比较大，还是蓝色的这条线算出来的需求弹性的值比较大？大家可以想想看，你觉得会是哪个算出来比较大？好，我们来公布一下答案。好，答案是呢，蓝色这条线算出来的需求弹性的值会比较大。哦，蓝色这条需求线呢，算出来的需求弹性的值会比较大。哦，你可以用两种方式来理解它啦。哦，一个方式是说，哎，因为这个弹性的公式里面有一除以斜率吗？哦，一除以斜率啊，哦，绿色这条线的斜率比较大，所以一除以斜率就会比较小。蓝色这条线的比较平坦，斜率值比较小，所以一除以斜率的值比较大。哦，这个是用数学上来理解，可是你可以用另外一个比较直观的方式来理解。我们说什么叫做需求的价格弹性？
平均来说，当价格变动一个百分比的时候，需求量变动的百分比会是多少，对吧？所以在这个红色这点上面，你可以想象，如果我今天价格上涨了一个百分比，那哪一个商品消费者对这个商品哦，它的价格比较敏感，蓝色这一条嘛，对不对？当在红色这一点上面价格上涨一个百分比的时候呢，蓝色这一条对蓝色这个商品的消费者，哎，他所减少的购买的量后，他所减少的购买意愿呢下降的比较多哦，下降的比较多，所以你就知道它下降的百分比会比较多。好，那绿色这条呢还好，下降百分比没有这么多，没有那么多，所以你知道在这个红色点上呢算出来的这个蓝色这条线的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呢，会比绿色这条线算出来的价格的需求弹性的值还要来得大，也就是说蓝色这条线的消费者对那个价格的反应会比较敏感、哦、比较敏感。好，那我们再来谈另外一个 case、哦、这个是一条需求直线、哦、需求直线、哦、那函数写的很简单， P 等于14减 Q、哦、P 等于14减 Q，哦，这是一条需求直线，在这条线上我画出了三个点来，问大家一个问题，请问这三点的价格弹性会一样吗？哦，请问在这条直线上这三个点 ABC 分别这三个点， A 表示价格是5的时候需求量会是9单位， B 表示价格是7的时候呢需求量会是7单位，哦，我们都 follow 这条需求直线，然后需求直线 C 的时候呢价格是死的时候呢需求量会是四个单位，请问这三点的价格弹性值会一样吗？会一样吗？哦，我们说那个需求的价格弹性呢，哦，有些时候是来让你了解这个什么，了解需求线长什么样子，哦，了解需求线长什么样子，了解这个倾斜程度，哦，可是我之前讲过不竟然是在讲倾斜程度，哎，虽然有点接近，可是观念上你要做一点小修正，这个是个需求直线，所以这三点 ABC 这是直线啊，所以 ABC 三点它的斜率都一样，它的斜率都一样啊，你可以理解啊，在 A 点上面呢，如果价格调降一个单位的时候呢 ，Q 会增加一个单位 ；B 点上价格调一个单位的时候 ，Q 也增加一个单位 ；C 点上价格调一个单位的时候，需求量也增加一个单位，斜率都一样啊，倾斜程度都一样啊，弹性值会不会一样？不会一样哦，哦，不会一样哦，哦，我们。把公式带进来算算看，在 A 点上面呢，它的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是多少？哦，我们这个就是需求弹性的公式嘛，前面是一除以斜率，后面是乘上 P 除以 Q。哦，所以你看看，因为是需求直线哦，所以我们都直接都斜率都用一样的公式。你知道说，当价格从5 A 到 B 的时候，就价格从5到7的时候呢，需求量呢会从9缩到7嘛。哦，所以我们都同样都一样 ，A 到 B、B 到 C 都一样，倾斜程度都一样，哦，斜率都一样。哦，所以我们就说这个当哦这个价格从5到7的时候呢，哦，需求量变到 9.9到7嘛，哦，所以我就 9.7 除以 5.7、哦，9.7 除以 5.7 9.7 除以 5.7 这边是这个需求直线的一除以斜率，哦，大家都有一样，可是有个东西不一样哦，不一样是什么？ P 除以 Q 这一块，哦，所以在 A 点上面呢，它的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会是 9.7 除以 5.7 再乘上5除以9，所以得到的是这个5/9这个东西哦，取绝对值。在 B 点上面呢，哦，一样斜率分之一哦，所以9.7除以5.7乘上7除以7，所以得到的是7/7哦，这个是一。在 C 点上面呢，哦，一样斜率分之一，9.7除以5.7乘上10/4哦，所以得到的是这个4/10，也就是2/5，也就是 2.5 C 点上面的这个弹性的值。所以在这三点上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会不一样。哦，不一样，虽然他们的斜率都一样，可是呢 ,A 点 ,B 点 ,C 点他们的 P 除以哦他们的这个什么 ,P 除以 Q 不一样，他们的这一块哦 ,P 除以 Q 是不一样的，所以他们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是不一样的。好，哦，那你在这边看到你可能会觉得嗯这个感觉很不直观啊，感觉很不直观啊，这个感觉，欸，需求价格弹性的值不是讲倾斜程度吗，哦，讲弹性的样子吗，哇啊，可是怎么，欸，这是直线啊，看起来倾斜程度一样，为什么 ABC 三点弹性的值不一样，关键在于是说我们在讲什么是需求的价格弹性，它讲的是平均价格变动一个百分比的时候需求量变动的百分比，也因为这样我们才会有 P 除以 Q， 而且也因为这个样子呢这三个值是理所当然不一样。
比方我们现在来看，用另外一个观点来谈，为什么这三点需求价格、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会不一样？在C点上，如果你价格下降一个单位的时候，我们知道 Q 会增加一个单位；在 A 点上，我们知道价格下降一个单位的时候，需求量也会增加一个单位，哦，也会增加一个单位。可是你在 C 点上，你看看，当它价格下降一个单位的时候呢，表示什么？当它价格下降一个单位的时候呢，表示下降的是10%，哦，不要忘记它价格是十嘛，所以是一除以十是10%。需求量变动的量是多少？需求量变动的量是从四跑到五，所以这是多少？增加25%。所以当价格比较高的时候呢，你虽然价格调降一单位，需求量也增加一单位，可是呢，这时候价格是调降1%，需求量增加是25%。哦，增加25%，那等到 A 这边呢，在 A 这边的时候呢，价格下降一单位，需求量也增加一单位，可是在 A 这边价格下降一单位的时候，哦，其实是下降 20% 哦，需求量增加一单位的时候呢，是增加1除以9的这个 percent 哦。啊，你说想想看，同样是价格下降一单位，需求量增加一单位，在 A 这边跟在 C 这边那个百分比会不一样。哦，所以我们就知道，当在 C 这点的时候呢，它的价格的需求弹性的值呢会比较大，然后在 A 这一点呢，需求价格弹性的值会比较小，即便这个需求直线呢，它们的斜率都一样，哦，都一样。那跟大家讲这个东西呢，也要让大家给大家一个概念，然后对同一种商品来说，哦，对同一种商品来说，哦，即便哦，都是同一种商品，可是其实在不同的价格区间的时候呢，他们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可能也会不一样。在不同的价格区间的时候，他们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可能也会不一样。这个大家要牢记在心里，然后在不同的，即便是同一种商品，在不同的价格区间的时候，他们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可能也会不一样。好，最后呢，再给哦，我们再继续再复习一次哦，公式则是讨论的点不同，就算斜率相同，弹性的值也会不一样哦。这个 P A 除以 Q A 哦，刚刚跟大家讲的。好，最后呢，再给大家两个图了哦，让大家对这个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呢，哦，有一些更比较好记的概念呢，啊，哦。第一个是一个水平线哦，接近水平线的需求线。第二个图呢，是一个接近垂直线的这个图了，哦，接近水平线的图呢，哦，我们说哦，你看看价格变一点点，需求量就变动很大了，然后消费者对这个很敏感啦，啊，哦，所以当一个需求直线的越接近水平线的时候，我们说这个 EDA 哦，就是这个 A 产品的需求价格弹性呢会越来越接近无穷大哦，越接近水平线的时候，这个值会越大，表示消费者呢对这个产品的价格变动越敏感，越接近水平线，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会越大，越接近垂直线呢，表示价格变很大，需求变一点。好，水平线价格变一点，需求变很大，需求的价格弹性的值接近无穷大。垂直线哦，价格变动个百分比的时候，消费者呢对这个产品的需求量还是不变，然后或者变动一点点，然后变动一点点，然后动都不动，然后动都不动，就非常的不敏感，非常不敏感。好，价格变很大，需求变一点。接近垂直线，需求的价格弹性值呢趋近于零哦。这两个图呢，希望能够帮大家记住什么是需求价格弹性的值。它的意思，当需求价格弹性值很大的时候呢，表示需求线接近水平线哦，就是非常非常平坦呐，啊，哦，在同样的 PQ 之下啊，如果价格弹的这个需求线呢接近垂直线的时候呢，价格的需求弹性的值呢就会接近于零。哦，希望这样可以帮大家理解需求价格弹性的值。当你看到这个数字的时候呢，脑袋上马上就可以反映出来，哎，对，表示这个需求线可能长什么样子。OK， 需求价格弹性的值非常重要的观念哦，在商场上呢，可能是决定你利润的关键，希望大家能够熟记。我是中山气管设计员，我们下次见。